嘿，又到了漆黑的夜晚，所以我们要比手画脚。开始啦，快快快，麻烦你先。书，一本书和削铅笔机。是一部电影，4个字 ，OK， 4个字，第一个字，恶心的，不臭是 OK， 好，捞捞的，哈啾啊，哈利遇上莎莉，不是吗？毛毛的挖，而且在挖东西。泥土、泥巴，哈利，泥巴，哈利没有声，不是吗？是盆子，是哈利花盆，毛茸茸眼睛啊！我知道了，是哈利路亚。喂，你要去哪？干嘛？哦，拜托啊！等等，我知道了，是哈利波特。4个字，亲亲哈哈。哦，你怎么办到的？